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杰。最近下大雨、下雷雨，又出大太阳的，有时候又下到淹水。今天我要来介绍一款 APP，可以让你神预测几个小时后会下多大的雨，会下多久，多久会停。这是一个免费的 APP。在这之前呢，请你先帮我按赞，并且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会分享更多的小知识给你哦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打开我们的手机，并且去 App Store 打上RAIN 空格 ALARN， 这个是一个降雨的警报哦，你一定要打英文的去搜寻，因为这个才会是免费的哦。这个时候你就会看到第一个像这样子的图示的时候，你就会把它下载下来因为我已经有下载了，所以我现在打开给各位看。哦，那这个 APP 呢，它会自动的去定位你的位置。哦，那我们还可以把它缩小、放大，全台湾都可以看得到。那我们要如何去看这个天气？好，你可以看到最上面呢，云层它有分颜色，就是降雨的强度会有大到小，你可以自己去看一下，上面有一个颜色。再来呢，我们要观察什么东西？我们要观察的是现在云飘的方向。好，它如果是由左下往右上，那我就可以看我们现在所在的区域。那可能它在几个小时后，像嘉义这个地方，可能在过一阵子以后，嘉义可能就会开始下大雨了，而且是下很大。我们可以看到上面的红色的部分是强降雨。那大概会下多久会过去，就可以从这个图很简单的去看。这个 APP 呢是免费的，你就可以去预测说今天我们到底要去的这个地方会不会下雨，或几个小时以后会下多大的雨，会下多久。我们都可以从这个 APP 简单的去观察到，你就可以像是一个预测达人，神预测。OK， 以上呢是我们今天介绍的这个神预测降雨 APP， 推荐给您。如果你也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哦。那我们这次的分享就到这里咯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